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打火机糖，把它拿下来。闪光火鸡糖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刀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马桶糖，把它拿下来。跳跳糖，把这个棒棒糖打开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小铲子糖，汉堡糖，毛毛虫棒棒糖，奶酪棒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西瓜泡泡糖。小老虎软糖，小马宝莉软糖，里边有小卡片。